这是我们正常的心音，节律非常规整，非常干净。当早波来临的时候，心脏突然出现了一次提前跳动，代之而来的心脏是长时间的一个停歇。这个呢是心衰患者常见的奔马率，常常介于舒张期奔马率，像马儿在草原上奔跑的动作。当二尖瓣关闭不全的时候，我们会听到二尖瓣听诊区的一个收缩期杂音。当二尖瓣狭窄的时候，我们会听到舒张期隆隆样的杂音。